不說一句的愛有多好，只有一次記得實在接觸到，騎着單車的我倆，懷緊貼背的擁抱，難離難捨，想抱緊些，茫茫人生好像荒野，如孩兒能伏於爸爸的肩膊，誰要把車？常情如此不可推卸，任世間再冷酷，想起這單車，還有幸福可借。經已給我，怎會看不到？雖說演你角色實在有難度，從來虛偽以待，何不給個擁抱？想我怎去相信這一套？多痛惜我卻不便讓我知道，懷念單車給你我。點點啊！過來，下來。點點，點點，過來走回家。點點，過來，站起來，來，我不打你，我不打你，你過來。我在18樓找到他，他害怕我打他，他不敢靠近我。累死我了，快来，你来了，你来了啊！下次跑不跑了？下次跑不跑了？走。怪不得刚才大夫叫我提前小睡觉了。啊，刚才不是咱爸下来的吗？怎么是你下来的呀？哦。他提前说了，不是一动作。然后他让我，点点，不可以。点点，明天上班吗？